武汉73岁老人在海南这边呢买了3套房子，现如今为什么后悔了？各位网友大家好，前几年呢，海南房价并不是特别的贵，也完全不限购。在当时呢，很多来自北方各个城市的人呢，一买就是好几套。到现如今呢，很多地方这个房价确实也涨上来了，大多数房子呢都是30-40平方、40-50平方那种小户型。这种小户型的房子要么是靠近大海，要么就是靠近什么长寿之乡，便于开发商打各种概念。一个武汉的老乡呢，在16年的时候吧，当时他67岁，到海南这边买了一套房，买了没多久这个房价就上涨了。当时他们已经退休了好几年，手头有一定的积蓄，就在这个小区住了下来，房价增值了，那么自然而然也就激发了他们继续看房的一个信心。刚好就是他们小区里边也会定期组织各种看房活动，就是一日游吧，早上时候发车，中午时候也管饭，有些呢甚至还给他们发钱。总之呢，说的是就当是旅游的吧，给售楼部里边增添一点人气，买不买没有关系，买卖不成仁义。抱着这样的心理呢，他们也去了海南很多地方，增长了许多见闻。在他们看来呢，这样的看房活动那就是旅游的，但是在人家房产销售看来，那可不是带着他们旅游的，那是向他们推销房子，千方百计让他们买房的。房产销售也非常热情，向他们推销，他们也不好意思拒绝。终于呢，在五指山那边又看中了一套房子，说是水质非常好，空气非常好，非常适合养老。那个地方很多都是100岁老人，就花30多万在那边也买了一套小户型的房子，安了一个家。再到后来呢，像海花岛这边也举行了各种看房活动，就比方说100块钱入住5星级酒店。海花岛这边呢也有着非常多的景点，就又花30多万买了一套小户型的房子，82平方那种。2018年之前呢，海南这边还没有全岛进行限购，海南全岛这个房地产呢都是非常火热的。2018年之后，海南这边全岛限购了，这个房地产好像就是突然之间熄火了。除了像海口这样的省会城市比较火爆，大多数像小城市、各个县级市那种海景房楼盘卖的都是非常不好的。外地人呢，必须得先落户，然后交2年社保、2年个税，才能满足在这边买70年产权的房子。这也就造成了这样一种后果，就是像这种房子呢，海景房买房群体主要是外地人，但是外地人呢又被限购了，本地人不买，想买的人呢没有资格，有资格的人呢并不是特别想买。18年之后呢，他买的这3个小区房价都没怎么涨，有些甚至还降了，下降幅度也非常的大。在这几年呢，由于这个上年龄了，70多岁了，每次到海南都需要坐飞机，下了飞机还需要再坐这个轻轨，感觉挺累的，就没怎么到这边来。在去年3月份的时候呢，他老伴查出了一个大病，完全治疗的话需要好几十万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他在第一时间呢就想起了他在海南这边的房子，想到了卖房。为了快速的拿到钱，他也卖得非常便宜，基本上就是贴近于成本价了。像海花岛那边那套，买的时候1万出头，卖的仍然是1万出头，3套都挂出去了。但是呢，很遗憾，挂了半年多，一套都没有卖出去。他呢，也非常的无奈，自己之前在武汉也卖过房子，卖过一套学区房，很快就卖出去了。卖出去之后呢，过了很长时间，仍然有人给自己打电话，说相中了自己之前那套房子。但是像这种海景房呢，完全不是这样，大多数人呢，都是太想当然了。对于老年人来说，手头最好还是留一部分钱吧。虽然说卖了房子能拿到钱，但是卖房拿钱需要这个周期，是自己不可控的。那么大家对此有何看法呢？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讨论。